早安。没时间了，什么都可以少，但修容不能少。化两秒妆也是妆，化30分钟妆也是妆。今天有一点低血糖，低血糖真的烦死了。跟昨天差不多一样的晚餐，买了一个 SD 卡跟一个这种 adapter， 忘了我买了这个。好多好看的睡衣都抵不过这样又宽松又旧的 T 恤。写了好多，我是真的累了。